班哦，可以了，我没有拍啦，现在就有了，你不用打完那个字。哎，怎么你没有那个上课？你刚才没有打过吗？哦，你一个字一个字打，比较慢。这个没有打过。开分出来的样子被拍下来了，摆一点 pose 吗？然后这个等一下，这个哦你。好逼、哦！我当然拿给你那么快。那又哎。玩错了这种方法。不用紧的吗？这种就是。那时老师叫我们打字的时候，老师不会用 copy。哎呀，这种不一样，这种一模一样的字都不用紧。开分消下，开分。开分消下，我要关了。消下。然后你消下。可以弄上来，好像可以弄平这样。